横着这样子使用。我们要一起来创作一个属于今天的自然诗。那什么样的方式呢？就是比如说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会问一个问题，你们可以用一句话把它写下来，你可以写在第一行上面。那比如说孙写完了呢，就把这个板子交给慧珍。那慧珍的第二题呢，你就会从这张纸的第二个格子开始写。于是最后会大家一起创作出一首自然诗，这样。好，那除了你们手上的笔之外呢，这里也有颜色的笔，你可以在上面创作。好，今天我们这样一路上来嘛，就是透过语声调频，然后呼吸跟语速升息，然后再走上来，也有舒展树枝，然后再经过2个感官的转换，然后来到这个地方。我想要跟大家问一下，就是如果你今天闭上眼睛，停留在你眼前的是哪一个自然的画面？请用一句话把它写下来。第二句呢是看着这个画面，这个时候你有什么样的感受？可以把你的感受写出来，简单的2个字或者是一句话都可以。刚才的那个画面，你有什么样的感受？刚才的画面里有没有一棵树？如果有一棵树，你是怎么样的站在这里的呢？是站在西边、山边，还是你的记忆里的那个角落里面？你可以用一个画面或者是一句话把它形容一下。如果静下来听，这座森林好像想要跟你说什么？你想想看，他可能想要跟你说什么？你把那一句话给写下来。留下一句话，你的森林的祝福会是什么？请把它写下来。